致西班牙朋友们的一封信。亲爱的西班牙朋友，你们好，我是一名中学生，也是巴萨的球迷，喜欢西班牙迷人的语言与文化，也向往着地中海的诗情与画意。我们忘不了，是你们在困难时期向我们伸出援手，坚定支持中国抗疫，为武汉提供物资帮助。多家西甲俱乐部和球星也在社交媒体上为武汉加油。现在，西班牙抗疫正在持续之中，中国政府正在用实际行动给予积极支持。虽然我们两国相距遥远，但万里为邻，我们的心是连在一起的。我们定会肩并肩，携手一起度过难关。全世界都在向疫情宣战，大人们没有退缩，把我们牢牢地保护在了身后。作为未来一代，我们现在可以做些什么呢？我们可以做到的是保持堂吉诃德般的勇敢和乐观，继续学习新知，锻炼身体，为一线抗疫人员减少负担，为即将重启的生活积蓄能量。朋友们，冬去春归，我们得以再次拥抱暖阳，让我们共同期待中西少年在绿茵茵的草地上跳起欢快的弗拉明歌，庆祝来之不易的胜利。中国北京人民大学附属中学翠微学校。